枕头里边装三宝，孩子呢打鼾呢立马好，这个腺样体变小了，你知道吗？简简单单的3味药放在枕头下面，就能帮助孩子解决感冒啊、流鼻涕啊、睡觉打呼噜，还有腺样体肥大的问题，是不是觉得太神奇了？别着急，我这儿就跟你细细说啊。我是北京儿科医生张健，经常和大家分享关于孩子健康的小知识。您知道吗？孩子这个腺样体肥大、感冒流鼻涕、睡觉打呼噜这些问题呢，其实都和这个肝郁气滞、痰瘀互结有关。要想改善呢，就得疏肝解郁、化痰散结。这个呢，是我们老祖宗留下来的智慧，也是临床上治疗腺样体肥大的关键。现在呢，正是肝气旺盛的时候，也是这个调理肝脏的这个好时机。所以呢，试试用芳香化浊的这个中药来帮助孩子疏通肝气。方法呢很简单，你一看就会。需要取这个香附、木香、佩兰各6克，用无纺布呢给它包好了，然后呢放在枕头下边就可以了。香附呢能够疏肝气、调和气机，木香呢活血化瘀、止痛平喘，佩兰呢能芳香化浊、燥湿利水、健脾开胃。这3味药搭配起来，能帮助孩子提高睡眠质量，加速这个调理肝脏这个气机，气顺了，孩子的腺样体也就自然消了。